欢迎大家收看第164期《超级军事迷》。今天我们来说一下美国的 F-35 和我国的歼31。作为美国20世纪最大、最重要，也是最后一个空军武器研制项目 ，F-35 战机因其巨额资金投入和庞大装备计划，而被外界称为全球当前最大的战机研发计划。F-35 战机也在1996年被正式命为联合攻击战斗机 GSF 发展计划。首先，我们需要强调一点 ，F-35 战机是一个家族，总共有 A 空军、B 海军陆战队垂直起降、C 海军舰载机三个型号。动力系统为一台 F-135 涡扇发动机，其最大推力为191千牛，是当今世界推力最大的涡扇发动机。最大飞行速度1.6马赫，航程2200千米，作战半径1100千米，实用升降18288米。我国已经成功试飞了2.0版歼31隐身战机，这预示着该机可能会成为中国军方的第二款五代战斗机，或也成为中国出口的第一款五代战斗机。而美国 F-35 五代战斗机项目也越来越具备实战能力。美军不但已经向海外部署了 F-35B， 其许多盟国也将不惜重金引进。那么我们不禁要问，歼31能击败 F-35 吗？从外形来看，歼31和 F-35 都符合五代机 4S 标准的部分技术特征，也就是超隐身性、超强态势感知、超音速巡航和超机动性。比如在外形隐身方面，歼31和 F-35 都采用五代机常见的座舱、进气道、垂尾等局部设计方案。在航电设备方面， F-35 是宣称具有超强的态势感知、传感器数据融合能力以及初级人工智能水平。一直以来， F-35 遭遇的大多技术问题基本都与软件有关，这是优势，或许也是命门所在。歼31估计在这方面要弱于 F-35， 但信息化能力弱也代表该机在软件方面的问题要少许多，网络战中的弱点要少一些。在 4S 标准中还有超音速巡航和超机动性两个重要方面，但不幸的是，歼31和 F-35 最初都不是按照空优战斗机来设计的。其中 F-35 主要是一款以对地攻击为主、协助 F-22 空战为辅的低档多用途战斗机。从两款战机的技术指标看，似乎歼31空战能力的设计定位要高于 F-35， 尤其是歼31战机可以装备中国霹雳15超远程空导弹，这一技术几乎是无人能敌的。但可惜的是，该机的机动性受到发动机性能的严重制约。该机原型机安装了原米格29安装的 RD33 中推力涡扇发动机的改进型 RD93， 但该发动机的实际技术指标并未提升多少，是名副其实的小马拉大车。且歼31安装了两台发动机，若一台发动机空中停车就成为死重，而另一台发动机就很难满足飞机的机动飞行。美国 F-35 安装了世界最先进的 F-135 发动机，其技术指标无人能敌，说一台 F-135 顶两台 RD-93 一点也不为过。虽然 F-35 的最大起飞重量达28至30吨，但据称其大部分机动能力与 F-16 相当。由此可见，虽然 F-35 只装备了一台 F-135 发动机，但依靠历史上最强大推力， F-35 战机的机动性能依然十分优秀。为了感谢各位军迷朋友的支持和肯定，超级军事迷不玩虚的，关注微信公众号超级军事迷，回复杜月笙即可在线观看杜月笙全传，还有其他福利哦。打开微信，添加公众号，输入超级军事迷，关注我们，最新的军事资讯我们将第一时间发布，揭秘你不知道的军事情报。